知道吗？我不能让你们完全看清楚长啥样，让你们看清楚长啥样的情况下，我等下还有吗？二嫂，你要跟我去缅甸，我要把我腰子卖了。中国的女人都不知道错的，有的时候去到缅甸都说我错了，我错了。二嫂，毒气废洗你，我说有一些东西，这种草是消炎，这种草消炎，这种草啊，但是你们不会弄，会弄这种草还挺不错的，就是有时候这真正的山草药了，这种消炎来的，是中药来的，一看这个草你们知道是什么，这太普通了。二嫂金，我要借你，我要借给我，你自己借自己，你自己就对着镜子，你对着镜子来说敬个茶就行了。你借给你自己，又不是借给别人，对吗？你可以回家做饭了，不看了，是的。这边也有很多好东西，但是有很多人不会，你知道吗？有很多好东西。这边的人竟然把那个玉米的须子全部丢了。其实玉米须子包冬瓜，包莲子，然后再包一个玉米，我操！那钱再放点绿豆，那真是 YYDS。再放2根排骨，那真是说 YYDS。那个玉米须子你也知道什么？玉米须子啊，如果小孩啊，如果刚出生的时候发黄啊，我操，煮点水给他洗一下喝一下，那真是说还去医院花个一两个 W 嘛，对吗？你看到草就这么兴奋，你都不懂。二嫂金，我要借给你，对，尿尿不费劲啊，对的。所以有很多东西你们不懂。说来说去，等一下我都变成老塔了。为什么我们南方人来说的情况下，你还别说，为什么南方人来说，说白了，我们那边很少人有山高的，你知道吗？虽然读高三的人比较多，但山高很少。刚才有个老乡在那里，你可以问他，特别他们梅州那边的人更健康，梅州啊、连州那边人啊更健康。谁放这么多玉米秸秆在那里啊？行，明天早上我把它拉了，这个玉米秸秆，拔点小葱去，拔一根免费的葱去。那明天这个马棚，把羊跟马放回来这里，把羊马放回来这里。咪咪，野猫，这里很多野兔子。二嫂，我借给你，快点答应我，咱俩再要2找皮蛋去开始了。二嫂子越来越晒了，这个晒这对吧？刚才那个粉丝知道我说的，他们梅州那边的人更加健康，就客家人啊，客家人有2种嘛，要不然有真是梅州那边的环境好，梅州啊、湛江啊那边的人，湛江还差一点，只有梅州跟雷州那边的人身体会更好。二嫂知道吗？你是我这辈子唯一喜欢的一个南方人。哎，听到这句话，我告诉你，我辛苦也值得了。你赶紧回去跟你对象说一下吧。啊，把垃圾丢了去，刚才那垃圾丢垃圾池子里。
你给我多少彩礼啊？我借给你。二小姐，我借给你，我可以为你跳湖去。你想不开自己就想不开，你老是拿我当话题，我要负责的。就像你来说的情况看。